大家好，我是卫斯理，欢迎收看漫步80后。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我们会去到几家不同区域的餐厅和一个限时免费哈利波特万圣节主题屋现场一探究竟。今天节目里还会介绍一家广东饮茶老字号，大家猜猜看，在物价横飞的今日，一众人吃饱打包带走，最低多少钱在你心目中算便宜呢？第一间来到的是一家今年刚开业的泰国餐厅，名字很特别，叫曼泰。地址如屏幕显示，门口大大的招牌，午餐仅7块9毛5起，相当给力。这家店不大，目测可以容纳约20人左右。餐单有前餐、正餐、热汤、甜点、饮料等选择，价格实惠。我们今天就点了5式特价套餐。首先上来的是 Pad Thai 泰式炒河粉，它融合了甜酸咸、柔软的龟条和香脆的花生，形成丰富的口感，十足的锅气，一试上瘾啊！接着就是热炒茄子、猪肉蔬菜套餐，口味相当不错。下一道是红咖喱牛肉四季豆，味道用料都相当不俗，还有这个腰果鸡丁也好吃，感觉在这家吃的可以很健康呢，因为每道菜他们都会搭配不同种类的蔬菜。最后还有一道他们的新菜色烧烤猪肉沙爹串，烤的外皮焦香，入口软嫩多汁，一盘5串转眼就吃光，真是不错啊！下次一定还会要来尝试他们的其他菜品。在温哥华 Kingsway 上面的这家喜相逢，曾经获得时刻薪水之选最佳港式茶餐厅的大奖。入内看到菜单 menu 好大一本，选择众多，看得真的是眼花缭乱啊。不过基本上就是可以分为中式及西式，也都是些茶餐厅的特色，顾客可按照个人喜好自选搭配，价格尚算适中。但直到上菜后才惊觉，原来这一家的特色是食物的分量非常之大，一盘盘堆得和小山一样。上桌后我们都惊呆了。移民温哥华的人都会形容此地是个没有夜生活的城市。其实近年来，随着亚洲移民增加，已把当地的宵夜文化和习惯带了进来。比如今天我们来到了这家位于列治文 Richmond 的银座餐厅，一个听起来以为是间日本料理，其实它是一家港式茶餐厅，更是一家每天营业到凌晨1点的夜猫子美食宵夜场所。而他们的菜式则是以典型的香港茶餐厅为主，大多数套餐都不贵，而且都还附送饮品。推荐这道茄汁巨猪扒饭是他们的招牌餐之一，浓香的茄汁味道搭配松软的猪扒和好吃的炒饭，美味的让人一口接一口停不下来啊！另外其他几道菜也都很好吃，因为我们点的是宵夜套餐，分量比较少，当然价格也相对比较便宜，非常推荐大家可以尝试看看哦。接下来我们来到了节目开头聊到的这家广东饮茶老字号金龙船，同样位于温哥华 Kingsway 上面。这附近一带14邻里有多家以粤菜主打的餐厅，竞争激烈。据闻金龙船的老板曾在阿姨包吃工作，离职后在县址上开设了自家生意。看菜单价格真心不贵，而且如果可以搭配周一周五的点心茶室8折优惠，比如今天我们一餐吃完还打包带走，算下来平均每人仅16元而已。
在北美生活中，万圣节最棒的事情之一就是去欣赏那些被装饰布置的极具创意的房屋。屋主通过双手把自己的家暂时变成了幽灵仙境。我之前去过了几个相当令人惊艳的地方，都可以免费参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回看上一期的节目内容。而今天我们要去到的就是其中最酷的，位于兰里的哈利波特主题的万圣节屋。据说在过去的8年里，这个家庭把自己的家变成了一个以哈利波特为主题的小型魔幻冒险空间。今年他们将以最后一本书《死亡圣器》为主题，邀请大家免费体验魔法世界的神奇哦。好了，今天的内容就介绍到这边，我是卫斯理。喜欢我的节目，欢迎关注、留言、分享、转发，开启小铃铛，就可以第一时间接收到最新节目更新啦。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好运，拜拜。